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八戒神技能。眼看就要到夏天了，咱们这个冰箱的使用频率又开始变大了。但是呢，这个冰箱是一个非常耗电的家用电器，如何在夏季能够让这个冰箱为我们省电呢？需要一些小方法，今天呢就教给大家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可以点一键30。说到这个冰箱省电方法也是非常简单的，主要还是在我们平时的一些注意事项里面。第一个方法呢，就是需要我们准备2个矿泉水瓶。那我们把这个矿泉水瓶里面加入2/3的水，然后把它放到冷冻室里面来进行冷冻。等到瓶子里面的水全部结成冰块之后呢，就把它放到最上层的这个冷藏室里面。因为冷藏室里面的温度变低了之后呀，我们这个冰箱的压缩机它就不会再进行运转了，从而就不会耗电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平时可以把这种冻成冰块的水放在冷藏室里面，让它降低温度，从而达到一个省电的目的。第二个方法呢，我们可以准备上几张纸巾。那我们把这个纸巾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面，它呢可以吸附异味，同时也可以吸附一些水汽。因为平时我们在开关的同时呢，外面的热气会进入到冰箱的冷冻室里面，从而就会出现结冰结霜的现象。如果我们放上了几张纸之后呢，就可以吸附水汽，就不会让那个冰箱出现结冰结霜的现象，从而呢也可以达到一个省电的作用了。那最后呢，再跟大家说一说，到了夏季之后呀，冰箱内部和外部的整体的一个温度差是比较大的，所以大家平时在使用冰箱的时候，不要开关，想要拿什么东西一次性的全部拿齐之后，把冰箱门快速的关上，那这样呢才可以更好的省电，延长我们冰箱的使用寿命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关于冰箱的一些知识，如果还想要了解更多，记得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